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打呼。今天呢，想要来跟大家分享 Webtoon 的3部漫画。这3部漫画呢，都是我的宝贝，都是我的最爱。就这3部漫画，我会觉得，如果我这辈子没有看到的话，我可能会终身遗憾的3部漫画。拜托大家听完我推荐这3部漫画之后呢，一定要去看个4到5集，再决定这部漫画要不要追。因为我觉得这3部漫画，你看个大概第2集就会觉得，哇，怎么那么好看的3部漫画。好，那我们就赶快开始吧。好，那第1部漫画呢，叫做《青春百卷》。这一部漫画呢，是我今天最推荐大家去看的，拜托大家一定要去看这部漫画，是一部很热血、很青春、很好玩的校园漫画。就好玩的部分，我会觉得，如果我上学那么好玩的话，我就不会不想要去上学的那种程度，因为你们知道我也很讨厌上学，所以如果我的生活可以跟他们一样好玩的话，我会就是每天都很期待要去学校。那它的故事主要呢是以黑道校园霸凌、热血动作、青春励志为主轴，厉害吧？这部呢，我觉得可以让你学到很多东西，会让你感觉身临其境，然后跟主角们一起成长、一起改变，然后一起去面对所发生的事情。然后它的每一个人物特色、个性都非常鲜明，而且这部很刺激，会让你就是一集接着一集想要继续看下去，就像食物很刷出一样，一口接着一口，然后吞下去的感觉。这一部我最喜欢的角色是具夏玲，因为我觉得她的个性很直率，然后她长得超漂亮，就你们看是不是真的长得超漂亮，而且她超有个性。我觉得我自己会把那种女生当成偶像啊，就是或者是崇拜的对象。拜托大家一定要去看这一部漫画，这部漫画超多人就是有看过的，在下面留言的都很喜欢，然后他们都觉得说，为什么那么好看的漫画在台湾就是算比较少人看，所以拜托大家一定要去看这部漫画，就你一定不会后悔看这支影片，因为你会爱上青春百卷，真的。好，第2部呢叫做《少女的世界》，这一部画风其实我一开始没有很喜欢，可是我看了1到2集之后，我就觉得，这个剧情好像还蛮可以的哦，然后就慢慢接受它的画风。这部呢，顾名思义，它真的就是在讲少女的世界。故事主要就是以4个女生为出发点，然后讲的是友情，是一部很细腻、很写实，然后很好笑的一部，算是少女校园漫画吗？他们4个人的友情真的超让人羡慕跟感动。这一部漫画是我人生当中第1部看到哭的漫画，除了动漫以外，第1部看到哭的漫画，因为他们的友情真的是太……你们自己去看就知道了。给大家看一段，就有网友在这部漫画下面留言，他说，其实这部漫画让我最大的感触，并不是他们有多善良、多特别，而是他们每一个人都在友情里面学习成长，让自己不会再次伤害到对方。有时候也不是单纯的讲义气，而是真的体会到对方的情绪、难过跟受伤的心情。其实看似很简单的事情，但大多数人都会为了自己的利益跟生活而没办法为朋友付出太多。这个留言是我觉得我看这部漫画很大的想法，可是我没有办法表达出来，所以我用这个贴文来让你们知道，就是这部漫画给我的感受。我很推荐大家去看，尤其是你觉得你正在被朋友背叛，或者是你在朋友背叛你的阴影里，或者是你正在遭受一些你觉得不公平的对待，我觉得都很适合看这一部漫画，它会给你很大的快乐跟温暖。第3部呢叫做《乖乖女的恋爱指南》，这一部呢跟前2部不太一样，这一部主要是以爱情为出发点，然后是一部会让人姨母笑加捶枕头的少女漫画。先问大家有看过的人，你们是在贤派还是有缘派？你们猜猜看我是什么派？
我是幼园派，就是忠心耿耿，永远不变，真的，因为我觉得他真的太帅太可爱了。好，我们继续。我会很喜欢这部漫画的原因是因为我觉得它的画风真的太漂亮了，就是跟女神降临有一点点类似，但是又不太一样。我其实更喜欢这一部的画风，很适合大家想要放松心情，或者是想要再回味一下小鹿乱撞的感受的话呢，可以看这部漫画。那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啦，就是你们懂，欢乐的时光总是过得特别快。如果你今天有被我烧到这3部漫画其中一部的话呢，一定要告诉我。谢谢大家看完今天的影片，如果喜欢的话，记得帮我点一个喜欢。大家拜拜。